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月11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马英九向外国媒体讲，着爱相信习近平引起争议，即卖也传出讲，校友记的选战之夜，要邀请马英九。查到中国发射卫星，国防部虽发布警报，在也批评讲这是介入选举，不过陈建仁认同做法。另外，中国今仔日也搁再发射2届。台中向上路有一间大楼地下室发生机械停车危及4人意外，敢是操作出问题，事故原因阁需要调查。讲到这个拜六就要投票啊，前总统马英九赴外国媒体访问的时阵，伊说讲出爱相信习近平这款的讲法引起争议。校友记的选战之夜要邀请马英九，奉质疑讲是要甲伊来切割关系。校友记伫今仔日的国际记者会顶头强调，若准有当选，任内袂去处理统一的问题。那民众党的郭文哲是表示，若准一开始就相信别人伤过危险啊。另外，民进党的赖清德也针对着马英九的言论，伊是强调讲九二共识这条路行到底，台湾就和香港同款。花风新北的本命区车队扫街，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加强陆战要告票。10日早起，佮承办国际记者会，讲两化议题。侯友宜讲，若当选，任内袂去卡统一的问题。在我的任内，不会触及统一问题。无论习近平是什么一个状况，我们自己一定要做好万全的准备。但前总统马英九相信习近平的讲法是引起大家的讨论。马办国证实侯友宜选情之夜无邀请马英九，逢质疑咧切关系。侯友宜讲尊重党中央和竞总的规划。民进党的赖清德新德车队扫街告票，讲到过去8年执政的成绩真好，会伫蔡总统的基础上继续来推动台湾的经济发展。伊嘛上准马英九相信习近平的言论来发动攻势。赖清德讲，历史已经翻开新的一页。已经被习近平多次公开定调为一个中国原则、一国两制的台湾方案。换句话说，9·2共识这一条路走到底，台湾就跟香港一样了。你说要相信谁？要相信自己。更重要的是要让自己值得自己相信的。台湾自主，两岸和平啊！但是没有说一开始要先相信别人了，这个太危险了。民众党的郭文哲到新北车队扫街，针对查到国防部发布国家级的警报，但是英文说出错。郭文哲认为讲，政府登基以来就是逐工拢伫应付新闻，毋是在解决问题。伊讲政府无可能无做毋到代志，但是重点是要有反省改进的能力，检讨问题，而且找到解方。记者综合报道。另外，咱来看这副总统的候选人，民进党的萧美琴伫咧屏东陪立委候选人拜票，画出对屏东开始拜六拍赢选举。那民众党的吴欣盈伫双北拜票，强调要解决少年人薪水上低问题。另外，国民党赵少康出席交包造势，针对马英九相信习近平的讲法，赵少康是认为讲马英九的言论无代表校友记。甲支持者握手顶向庆贺日，歌戏团也送挂着有祝胜选。民进党副总统候选人萧美琴在宜兰屏东陪同自家立委候选人扫街，因为最近天气寒冷，萧美琴也无袂记得爱支持者注意穿较少的，也讲要为屏东开始毋望下当赢伫拜六的选战，台湾袂当行回头路。咱拜六，互美德赢台湾，台湾赢得美，大家为台湾做伙打拼，台湾加油！大家加油！屏东一定要赢，潮州一定要赢，好不好？支持者发口号，国民党赵少康出席交包造势场合，虽然甲前总统马英九先后到场，却无讲台。对马英九外国媒体专访第议论，赵少康做公亲，先表态马英九言论，无代表侯友宜也公告马英九的用意是两岸爱有善意。总统，我想他的用意是认为说，两岸之间要有善意了你这怀疑过来怀疑过去，那还怎么谈呢你不能够完全不相信习近平，但是你也不能够完全相信习近平。针对郭文哲批评国民党不起步不加走回立务，赵少康也反击政治爱回到场，爱郭文哲将话讲清楚。民众党吴欣盈想要车队扫街，对郭文哲采摘广告民进党的幕僚组队比阮的较优秀。郭金提讲话讲家己的团队非常优秀，也广告政治工作人员拢真少年，应该爱注重解决青年加薪问题。最重要，我是觉得说这个
这些许多的政治工作者都是相当的年轻，那我觉得这个长期低薪的问题，是必须要解决的。英国传出5项人到英国读硕士的学费813万，是由成功人寿附小，也互金管会裁罚，也无放伫选举公布，方执期无毕业。5项人强调，只是抗上新的最高学历。记者综合报道。国防部提到发布国家级警报的简讯，是因为中国发射卫星，但是这一切路径却偏去，飞过台湾南部天顶，就互在野党质疑讲这是伫咧介入选举。国防部副部长有来背会，行政院陈建仁呢也替国防部发简讯的决定。不过中国是今仔日搁再发射2架卫星，但是对台湾是无影响。中国在2度发射卫星迄前，官媒用时宣布按甘肃酒泉卫星发射中心，讲黄海发射，这是中国头盖为海上发射卫星。在山东海洋附近海域，使用引力1号遥1上夜运载火箭，将搭载的云遥1号18到20星3颗卫星顺利送入预定轨道。飞行试验任务获得圆满成功。国防部讲，严厉掌握中国2架发射卫星对台无危害。不过，针对吹到中国卫星迄前偏离航线，国防部头届发布国家级警报，那中英文误用，各有改选的争议。部长邱国正亲身伫行政院会报告，陈建仁肯定国防部伫第一时间发出警告信息。那讲这是改选真无公道。此次有心人士将他们贴上界限。操弄选举的标签，不但不公不义，更是不负责任。我要再借这个机会呢，特别来勉励我们国军弟兄姐妹，大家放宽心，不气馁。是我对我们这个指挥官我报以同情。我觉得国人对他太不公平了。陈建仁指示要持续优化警告系统，外文用语要准确，嘛要同时阵向民众做风险沟通。国防部副部长毕鸿飞，更加是情绪激动，捍卫国军反驳改选论，讲指挥官第一时间通知部长，同意了才发简讯。中国的飞弹卫星，咱都会当掌握，不过吹到的火箭路线和美国公布的差相远，国军一定行政中立。他24小时守在洞里面，我们绝对是中立，绝对没有任何界限。这一点。希望不要再给我们国军贴标签。我们这些国军是一个能够勇于负责的国军，是对抗中共强权恶势力的国军。国防部讲，日本面对北韩的威胁，警告系统嘛直直咧修正，未来会事先公告，针对影响安全的地区通知民众。因为卫星偏离航线的原因，经过国安高层研判无政治企图，要严格认定。选前中国既然嘛继续了台。军方侦查到中国军机15抓，军舰4抓，各有3粒空飘气球，其中有1粒飞过台北。国军拢有严密监控应处。记者综合报道。咱来关心天气，讲到这强烈大流冷气团到台湾，透早受到这辐射冷却效应的影响，苗栗公馆剩7.2度尔。这气象署也针对17个县市发布低温特报，温度上界嘅可能无到10度。啊，那明仔载早起呢，中南部早暗温差会较大，到投票迄天是济云好天，也要来提醒观众朋友，衫着爱穿好烧，才袂受风寒。大台北早起出大日，不过温度也是有较低。强烈大陆冷气团到位，气象署发布低温特报，其中苗栗公馆透早敢若7度2，嘉义市的东区嘛敢若7度5，台南新化、云林斗南，也有嘉义的民雄，透早低温拢较无8度。这波强烈大陆冷气团是有较大冷，所以透早伫辐射冷却的作用中，中南部温差会搁较大。12台南以北低温伫10度至12度，但是12透早各地也是有寒冷的感觉。但是还是要特别提醒大家，就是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由于冷空气本身的影响，加上夜间还是有辐射冷却的效应哦，所以普遍的一个低温大概就是落在12度左右。沿海空旷以及近山区的平地，还是有机会出现10度以下的低温哦。冷气团到位，伊所提醒，透早温度向降低，交感神经受到刺激，血压会升悬，心跳变紧。若是较侪血，也是三高族群，都爱注意穿好烧。而且，若是加穿衫，都爱搁注意头暗滚，也有骹手爱有风寒的做法。颈部的保暖很重要的一点是，大家容易忽略。因为像是我们是一些像是比较重要的器官或大血管，像是脑部啊，或者是所谓的大血管，就是颈动脉等等，都是
都在这些地方，所以这些如果你在出门的时候，还是注意哦，就是要做好保暖的措施。12日下开始，各地温度慢慢回升。13选举即天，各地拢是维持好天气最分的稳定天气。后礼拜1甲拜2，又有东北季风的报道，北部东半部的天气会变较凉，而且会有落地阵雨。记者综合报道。过年进前活动较济，天气也反冷，这新冠疫情搁再压起来咯。疾管署预告讲，过年前1礼拜疫情上严重，这基层的医生就建议大家赶紧去注疫苗，因为到时阵可能是新冠病毒、流感病毒，也有呼吸道病毒这3种做伙流行。诊所内底统统拢是病人，因为最近有冷气团加上买鸡自餐，选举造势等等活动真济，人聚集阁无法度保持适当距离，袂少人破病来看医生。有在上幼儿园，所以有时候都很容易会有一些感冒的症状，所以昨天才晚上开始有点发烧，所以今天想说先带过来了解一下这样子。红痛、咳嗽、有痰。昨天不舒服，今天就来看的啊。根据疾管署监测发现，新冠甲类流感疫情继续窜悬。今年第1礼拜，因为类流感看医生的就超过12万人，创近10年来同期的新冠。新冠顶礼拜也增加515例本土并发症，48例死亡，也是4个月以来新冠。基层诊所医师提醒，慢救死病毒依然真远。农历春节特别到位，人甲人接触机会增加，恐惊是新冠流感加呼吸道融合病毒3病毒并发的时阵。新冠的病患似乎是在增加当中哈。那以我们诊所为例哈，我们本周开出的抗病毒药，是这几周以来哈，就是大概这2个月以来最多的一周。疾管署提出警告，类流感加上新冠相连结局，有过农历春节前1礼拜疫情会达到高峰，而且过年了也有另外一波。呼吁符合注疫苗资格民众赶紧去注流感疫苗、加新冠 XBB 疫苗，这样避免感染了后并发重症加死亡的风险。记者综合报道。新北之前发生国中生甲人挂暗棍的案件，赵梦清伫咧美国广场看这2个涉案的查甫囡仔的相片了后，新北5股也出现看板，是民众开钱家己做的。若有相片，佮甲人写人身共愤，法不容。卫福部表示讲，这款的行为已经违法了，但是是由地方政府去处理的。新北市社会局就表示，目前无受理协助家属以外业务。户外看榜是加一个新广告，挂起来才无几工，顶悬干那人上无名，写7个字批评讲人情共愤，法不容。这是周县市家己开钱来登广告，针对的都是新北市国中生挂暗棍案，涉案的2个少年少女。以一个父母来讲，假设是我的孩子的话，那我是多痛心的事情。我们对这个小孩子不良行为，我们予以谴责。可是最后面是这个事情发生了，要怎么样来避免？洪公开这个少年，意思是替少女来出一口气，涉嫌伫学校摕刀仔来攻击共校的学生，落要造成死亡。对梦清小商人伫美国订2个人的头上看榜了后，周县市嘛伫5个挂广告看榜来声援被害人，但是新北地方法院捌讲，散布涉案的少年的个人资料已经是犯少事法。这摆登广告敢算是逼出人的个人资料？这个少事法上面的83条，它写得很清楚啊。法律没有修之前，不行就是不行。而选法的规定也规定得很清楚。我们社会局当前首要之务，都在全力协助我们被害学生家属相关需求啦，并受理其他会协助家属的事项。虽然中央讲行为已经违法，但敢要甲法主责是伫地方。法院嘛讲，由主管机关照权责来处理。主责机关新北市社会局敢若讲，目前并无受理其他毋是协助家属的事项。案件发生到今，至少已经过半个月，2个涉案人虽然防收容，不过规个案件嘛是少年法庭在调查当中。现在都已经进入司法程序了，那家长不方便讲什么。现在很渴望知道的事情，就是在法律的层面上可以勿忘勿重，可以早点厘清事实的真相。民众是自发性的登广告，被害家属是无加回应，只是讲案件到今还未移送去检方遐，对相关司法侦办的进度嘛不免互人质疑。只希望会当较早厘清专案的真相。记者综合报道。
台中市西区向上路一段一个大楼的地下停车场，今下晡传出机械车威胁死人意外，有一个姓黄的驾驶伫咧使用这地下停车场机械设备的时阵，暗管可能是伸出去看互夹掉的。警消赶到现场，甲设备破坏，送病院急救，有关是救无回来，事故原因还佫需要调查。这只小客车当要入去地下室的机械车位，头一摆角度念着煞驶袂入去。驾驶落车看了，搁再上车。即个算哪像搭着油门变加速？即中间伊搁甲头探出来看，可能是安尼煞好夹伫车含机械车位的体格。不知道是车子移动还是东西下来，然后夹住，就是因为整个人被夹在车门旁边。警消接到通知，赶到现场，用破坏器材把姓黄的驾驶救出来，不过已经无性命，送医急救了，宣告死亡。意外发生伫10日下晡2点外，台中西区向上路一段，这栋大楼的管理员讲，机械车位动工才保养煞尔。这机器都没问题啊，我们都有正常在维修。管理员讲，死者是大楼的住户，对操作应该真熟练。维修技师们来现场查看停车位敢有故障，初步检查了讲运作拢真正常。车台已经到位了，他自己开车的话，自己不小心爆冲还是什么？所以是那个机械本身没有问题，机械车位都没问题。原警到场之后，经查驾驶人黄姓女子约70年次颈部遭夹伤所以立即报案处理。消防队到场之后，以破坏器材破坏驾驶座并且救出黄女。警方已经通知家属，若到底是机械的原因，还是驾驶操作无好势，致使发生意外，警方还要进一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车路无平害真济民众跋倒。高雄就一个查甫民众，2021年底骑奥多摆，经过旧铁路汉中中路的路口，却因为这车路无平，摔跋倒，致使脑震荡、骨质刺伤。家属是起家去告政府要讨国赔。另外，法院呢是在去年底判市政府爱赔人5万元。另外，高雄主管通港桥的脚踏车道，这路架的所在，若车路无平，搁逼空，民众是摔甲大空细哩。路虽然平坦坦，不过有土条顶坡的新热。高雄高铁路这段路，伫2021年底，因为路碰起来无平，致使骑机车的李小姐累残，车歹人脑震荡，倒平面骨、正平下颌骨锯去，还有几若大刺伤。他会觉得说我们是在骗人啊！我说我一个女儿摔成这样，不是要你赔多少钱，就是你可以真的是去现场看，然后把它复原。路边头家顶坡搁铺无平，后小姐不满用工处态度无好，凊彩破破咧，提出告诉要求赔偿40万。高雄简易庭照事故现场图才事情，甲包厢作证讲，事后有做路面铺平作业，认定管理有缺失，不过起诉冇8成责任，只有爱赔5万外。道路状况已有所变更，且当事人亦无提出相关佐证，为求慎重，才针对当事人所称之疑似位置进行开挖，以厘清地表有无管线或杂物。监委局讲，包厢恶路是要调查事故的原因，无共款是道工处拥护的主管通港路、脚踏车路，去年10月嘛因为路无平，害铁马来累残。在那个自行车道上面，它有围了不想让汽机车进入的时速柏油路，就是已经裂开而且隆起，所以当下自行车的前轮在压到之后，我整个人就是摔飞出去。骑面骨转去，身躯全是伤，但现是因为家己累残无报警，要过过无2个月，10号下晡空徛原在，而且碰了真明显，看起来深跨度拢有4公分以上。监务局讲，已经派人去现场勘查，会赶紧甲路面整备，确保安全。记者综合报道。经过1年的整修，对昨开始超过120年历史的基隆灯塔对外开放，那会当参观，还有手机 App 和民众互动了解灯塔。那这交通部航港局是希望透过基隆灯塔串联基隆港附近景点，建造完整的港边旅游路线。白色的灯塔徛伫基隆港的原点，以早为讨海人指引方向。即马经过1年的整修，基隆灯塔车闸对外开放。基隆灯塔起伫1900年，超过102年的历史，会当看到规个基隆港的风景。即开放就请在地人来参观。进前这其实无开放的时阵，
我们捌来过，只是讲拢杂草丛生呐。啊，即马用甲足水的，变做连顶悬哦，嘛用甲真水，所以其实徛喺顶悬了，你居高临下，迄个视野哦，那个很舒服。嗨，大家好，我是灯塔职人阿手，欢迎来到基隆灯塔，这座全国最繁忙的灯塔。用手机 App 扫园区内的图，就通以虚拟人物这款互动方式了解基隆灯塔的故事，也通知影附近又有啥物景点。即摆基隆灯塔也参附近的景点串联，加做一个完整的旅游路线。我们基隆灯塔从111年年底开始修缮，因为期间有发现一些相关遗址，因为要保留遗址，发现遗址是日据时代旧的灯塔建物的相关遗址，所以延期了开放。开放目的是为了串联西岸、基隆港西岸各个景观，如秋子山灯塔、白米瓮炮台。虽然灯塔开放参观，不过因为注定室内底较矮，加上也有协助船只出入的任务，所以这部分无对外开放。台湾正做一个海岛国家，交通部航港局这几年大力推测灯塔的历史，让民众了解土海文化。现主时基隆灯塔就是全台第22座对外开放参观的灯塔。记者郭文婷随基隆报道。带观众朋友来看这新闻，来看这中欧国家波兰政权轮替了后局势。波兰前内政部长卡明斯基和副部长瓦西克，初九受到波兰总统杜达的邀请，入去总统府，说伫咧总统府内面，互警方抓起来。杜达表示对这件事件感觉真着惊，也强调讲除非因两个人互放出来，若准无这件代志是袂收煞。主张右派民粹主义路线的法律政治党。调集将近200个示威群众，吹杀组织伫华沙国会大楼门口抗议警方按总统府移监2个前政府官员逮捕入狱的事件。But these jailings are illegal. They are political prisoners in Europe. So we have war in Europe, and now we have Tusk joining the club of Putin and Lukashenko in Europe. This is scandal. 法律政治党时代内政部长卡明斯基甲副部长瓦西克，去年选后，互法院裁定，要为2007年领导反贪污办公室的男官作为服刑2年。双人方控告撤回假贪污案，陷害一个高级官员的名声。不过卡明斯基认为伊无解释，拒绝承认法院的判决，讲总统杜达伫2015年已经甲因2个赦免。嫌因2人拢是法律政治党。伫警方去因的徛街要执行逮捕令的时阵，主动邀请卡明斯基甲瓦西克进入总统府内的杜达，随即召开记者会，讲对事件的发展感觉真着惊，表示除因2个人互放出来，无就誓不甘休。Chcę Państwa zapewnić o jednym. Ja nie spocznę w walce o uczciwe, sprawiedliwe państwo polskie. 新联合政府的总理杜书记随后嘛召开记者会，讲总统使人无法度相信，强调一定要尊重法院的判决。暗中指总统杜达伫协助一寡人盗闪政治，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2024年消费电子展在美国拉斯维加斯举行，头一届出现大尺寸会当凹的电视，上贵一台要卖3700万台票，也有全世界头一台会当看到面部表情，提供心理建议的镜。另外，也有结合 AI 技术的鞋仔，脚底有6组链仔，行的速度会当紧3倍，甚至有这手机的保护壳外面有气盘会当拍字。不过，这个功能敢有实用？咱做伙来看卖。轻轻啊试遥控器拗起来，荧幕就会当拍开，比作是可以关为一个超级大电视。奥地利电视品牌伫 CES 2024消费电子展发表3款会当拗起来的电视，包括103寸、137寸和户外的301寸，计上嘛对465万台票，高上贵超过台票3700万。现场展出的电视，伫设计上毋是使用拗起来的荧幕，是甲5个直式的荧幕用正有路的方式倒做137寸的荧幕，透过自动校正技术来消除黑色的接缝，互看的人有真好的视觉效果。Hey, how are you feeling today? I'm feeling great today. You seem to be in a fantastic mood, and your smile is utterly contagious. 法国一间智慧健康科技公司是发表全球第1款 AI 的智慧镜，会当分辨使用者的情绪，而且帮助因来管理压力。根据官方的介绍，这款 AI 的镜是透过灯和使用者的手势、语音的指令来分辨不同的情绪，佮会当根据使用者的心情来调整内容。
If you are feeling stressed, it's going to recommend you a relaxation meditation. And the good thing is, like, since we have the mirror, we can combine light, sound, and display at the same time to create the perfect environment for your meditation. 结合 AI 技术的，还有增速仪，主要是针对需要常常行来行去的外送人员，抗报告的程度，也是爱伫个户外巡视检修的工作人员打造的。去年宣布推出10组链仔，讲是会当互行的速度提悬2.5倍，售价是超过台票43000。今年是甲链仔组减少到6组，意思就是重量减轻，但是行路的速度煞会当减3倍。按算伫今年的7月上市，但是还未公布伊的介绍。 The faster you walk, the faster they go with you. The slower you walk, they slow down with you. They all synchronize with the walking pace you have. 另外一款是甲智慧手机的保护壳，用无下骹来加实体的起盘，起盘的形是圆的，齿子是实体控做的，佫会当发光。齿子含电路板会当贴，要清的时阵较方便。价值是对4300台票起跳。保护壳有2种色，一种是亲像大黄蜂的黄色，另外一种是敢若伦敦的天顶，看起来拢是朴朴的朴色。公司新闻新就不会变异。 咱是世界的台湾，咱是民主国家会当自由投票的台湾。讲到这个选战是愈来愈紧张、愈来愈激烈，国际社会也真关心，是因为这届选举结果恐惊影响到规个印太地区的局势。对民间团体邀请海外华人组一个台湾大选观选团，针对台湾民主选举、台海局势提出看法。 要风声讲，美国总统拜登伫台湾选举结束了后，会派出非官方的代表团来台湾访问。 台湾拜六总统大选结果，恐惊会直接影响到规个印太区域的局势，国际拢真关注。长期研究关心两岸政治的台北市新民协会邀请美国、加拿大、澳洲等等的华人自媒体，组成台湾大选的观选团来观察这场选战。这些受邀请来的自媒体创作者，嘛有针对香港的局势、台湾民主选举发表看法，嘛有批评马英九接受德国之声采访的时所发表的言论。他说：“习近平是不是独裁者并不重要，我们在两岸关系上必须要相信习近平。” 这是什么话是吧？为什么在两岸关系上必须相信习近平？难道打不过的话就只能选择相信吗？对吧？如果一旦真的台湾也被中共拿下的话，中共一定会撕下他的面具啊！观选团自宣告来到台湾，拍算要到选举结束了后1月16日才离开。台北市新民协会伫拜四嘛邀请因同齐来召开记者会，受邀请来参与的来宾嘛包括周兴成，伊表示咱国选战正受中国TikTok的影响，面对这款认知作战嘛爱用自媒体的力量来对抗。 其实4年前香港的事情对台湾2020的选举影响很大，不过人很健忘啊。现在台湾人好像很多忘了这个香港发生的悲惨的事情。当然，这个中共一直大量的用媒体，尤其是像这个短影音来淡化台湾年轻人对香港的记忆啊，所以这次主要的这个问题还在认知作战。周兴成嘛指出，目前台湾在经济上一直透过和其他国家的经济贸易合作来对抗减少中国影响，所以伊认为中国会继续加强用文化认同媒体的影响力来进行统战。周兴成希望这届的大选，台湾一定要保调主权，一讲刷所有民众在边啊呛声。希望我们的年轻人上战场吗？上战场为什么不能保持现状呢？你不懂，你不懂。我什么叫我不懂？我只是关心我的孩子而已。面对中国3不5时，就以武力经济等方面威胁台湾主权和台海关系一直拢是台湾选民袂当闪避的议题，嘛是国际关注的重点。当然，这也是未来执政者上大考验。记者卢尚珠、谢桂林台北报道。不管你这个拜六投票日，你要投互啥人，拢爱去投票，这是自由民主国家才会当有的。也讲到这个拜六的投票日呢，也有一定对香港移民来到台湾的香港人，那总有摕到台湾身份证的，这届也会当投票。因就是当初经过着反送中运动，看破中国一国两制来到台湾要重新过日子的。因讲台湾人会当投票选总统，来决定家己未来，这是一个真宝贵权利。拜六就是总统大选投票日，这外国媒体拢真关心。尤其前总统马英九吹白接受德国之声专访，讲到两岸议题，伊认为台湾无应该用武力方式来应对两岸关系，要相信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伊的言论引起真侪讨论。含台湾有30年恩怨，已经对香港移民来台湾的台湾香港协会理事长表示，听到这话是感觉真担忧。香港情况现在是人权、法治非常堕落，经济也是
沉沦。香港已经不是以前的香港，就好像自己的原乡完全消灭掉，而且我也不知道哪个时候才能回去。那台湾要不要走上这一条的不归路？这个是台湾生死的抉择。所以我觉得，当这个国家的领袖应该要拿出这个魄力，要跟中国说不。桑普认为，台湾有民主的选举会当决定家己的未来。伊无希望台湾嘛经历2019年反送中运动的悲剧。伊讲有侪香港人拢是看破中国成立的一国两制，才移民来台湾，受到民主的保护，重新过生活。另外，今年嘛有一阵头一届参与投票的香港人，亲像1990年伫香港出世的邝俊明，都是经历过反送中了后移民来台湾。伊嘛摕到咱的身份证，正做这届另外一款的头一届投票的族群。对于中国的想法，他们透过一些这样的文化的包装，或是一些比较所谓的潮流的包装，会让他们看起来没有那么的无害。可是，当大家对于中国的警戒心因为这样一直在放下，慢慢的放下，降低的时候，像如果我们在提出要抗中保台，他对于这件事情就觉得很刺耳。这是我们作为香港有经历过香港统治的过来人来说，是认为台湾社会很需要面对的一个危机。邝俊明嘛提出家己的观察，认为台湾人着对中国各种文化包装也因传播爱国较没策略。伊指出，中国用这寡看起来和政治无关系的物件在渗透台湾，毋望降低少年家对中国的戒心。伊认为这是台湾上大的危机。伊嘛毋望透过政治参与，会当互台湾的民主政治听到来自香港的警示。记者卢尚如、谢桂林台北报道。除了两岸议题，这联关议题也讨论较激烈。台湾对着国际卡部定出2050年净零排放的目标，未来要安怎调整这电力结构？再生能源也未稳定进程，敢会当使用核电力？来看三位总统候选人因的政见是安怎讲？企业代表接下碳权首个证明，代表2024年台湾进入碳排有价的时代。因应国际2050年净零碳排，企业排碳可能会互人收碳费、扣碳税。要安怎做到减碳，阁袂欠电？即摆选举能源议题也真侪焦点。民进党国会台主张，现主时热能发电也无稳定，核能袂使停。因此，我主张核三先研议了核四尽速提前再决定下一步净零碳排放的目标之下。最近在 COP28 有22个国家发表说，以2020为标准的话，到2050希望它的核电是增加3倍。也若民进党赖清德是主张，伊会遵守法律甲公道的结果，照时间放弃核能发电，互台湾伫2025年进入非核家园。建立一套碳交易的制度，同时推动再生能源法律规定，2025年核能发电厂第三厂第2个机组一定要在2025的年中能够除役。不过，国民党好友议认为，核1、核2、核3厂安全无问题，就继续运作；核4厂推动停放。核1、核2、核3在检查检修安全无虞底下重新运转。核4，我成立一个核4总体安全审查委员会，在安全无虞底下推动重启。根据国发会的规划，2030年台湾的碳排要减少24%左右，但是这个目标，和民间团体认为无够积极。另外，虽然经济部讲，台湾2022年再生能源发电占比头一摆以8.3%坐过核能的8.2%，不过现主时敢就通放弃核能发电。在气候快速变迁之下，未来总统安怎决定国家的能源结构，各界拢当咧关注。记者郭敏谢桂林台北报道。唔知你敢知影？台湾有一寡投开票所只有一个人去投票，就算只剩一个人票，也是送到位，这就是民主国家的一个对大家照顾。来讲就是大选特别高啊，伫南市最近天气无讲介好，加在是有吊客轮，甲这选票送到位。伫台东有3个投开票所，只有一个人来投票，这几个选民呢投互啥人开票的时阵，就会当随知影。来讲到台南永康和安南区，因为这选票数量伤过济，就爱出动这点钞机来辅助人工清点。
将一箱选票送上客轮，因为过2天就要进行总统甲立委选举啊。台东离岛南市最近天气无啥好，飞行机客轮陆续取消，若是民众真歹返乡投票，连选票运送也是有阻碍。好佳在选委会紧急协调，安排客轮21早起将选票送去南市。所以今天知道这个有加开这班，所以赶快来啊！对，你是第一次手投吗？第2次吧。第2次了哈，其实投票还是很重要了哈。对对。离岛地区本来就是天候的因素，会影响很大啦。刚好这几天的风浪又很适宜航行。想要投票，那是离岛困难。台东的山地乡也出现情况。因为人口结构特殊，全县236个投票箱中有5个票箱只有1张选票，这位选民投予什么人开票就随见光，所以有2个人申请到附近的投票所合并，不过终结尾也是有3个人维持伫原本的投开票所来投票。等于有5个符合这个异动的标准，但是我们只有2个他同意异动。单个投票所，他虽然只有1个山地原住民哦，但是他为了考量他投票所的方便，他不同意我们异动。其他选票放进去，机器开始运作。台南安南区公所出动点计票机来清点选票。安南区这次一共有16万5千多张选票哈，那这次的点钞机一共出动了25台左右。那今天的工作人员呢，我们出动了超过40人。台南市这摆有150多万名选举人，其中安南区有16万多人，永康区有19万多人。所以选务人员自早起8点半开始进行点票，以点计票机来辅助行动计算上中较人。警方也会力护票，在里会由投开票所的主任管理员甲主任监察员分配到区公所点算，预计明仔下昼完成投票所布置。记者综合报道。大家因为选举无用支持，也千万唔通放弃你的权利。讲到这总统立委选情真激烈，即摆也传出有人买票咯。这花莲、桃园、新北地检署拢查到有关注民立委候选人的竞选团队干部涉嫌用礼压或者是金钱污洗选民，因支持特定候选人。这涉案的3个人拢因为嫌疑重大，有串通口径记录，互检方申请羁押，其中2个人确定受押。调查员对姓李查甫人宣讨注意事项时候，将伊也有证人传回，也将礼压查考。住伫花莲秀林乡的姓李查甫人，是某山地原住民立委候选人的竞选干部。今年涉嫌以探病名义送水果礼压候选人的时，附上候选人的竞选名片文宣，也请选民甲名片翕相。初步调查至少有7人摕到礼压。于112年8月至10月间，利用其担任花莲县境内某民意代表助理之机会，多次前往医院探视住院之民众，并假借自赠相当价值水果礼盒之机会，交付该候选人之名片。检方指出，姓李查甫人涉嫌污洗，也将选民甲名片翕相的相片传到候选人工作群组，显示邮票之后，方认定涉款选罢法成核准。桃园是有担任某本地原住民立委候选人，桃园竞选服务处的姓杨主任，涉嫌以1票2000的代价污洗选民。1票新台币2000元的一个代价，向桃园市的具有平地原住民的投票权的选民支付这一个2000元，然后要求支持这个该候选人投票给他这样子。桃园地检署表示，专案约谈23人，先后认定姓阿查甫人涉嫌重大，向法院声押禁见。候选人监视涉案也来调查。新北地检署是发现某山地原民立委候选人的选务人员，涉嫌伫树林区以1票2000至3000不等的金额污洗4位选民，最后互法院收押。选情激烈，检调也来积极力不法，严格查缉，非选外访。记者综合报道。前苗栗县长徐耀昌进前因为支持郭台铭和国民党开除，昨暗徐耀昌阁伫咧面册也讲，伊做县长的时阵苗栗财政出问题，国民党执政的时阵拢无甲伊斗3工，等到是民进党化中央的时阵，问题才解决。徐耀昌阁再甲郭台铭喊声，叫伊莫为国民党流目屎，因为根本就毋值。前苗栗县长徐耀昌面册刊出一张看夜景的相片，讲伊伫咧做县长时，苗栗县财政困难，伊捌去下当时咧主政的国民党政府求助，煞是无人要甲理，互双手空空行出行政院。
中央的冷淡点滴在心内。吴秀高讲，最后对苗栗县伸出援手的，竟然是伊一路咧对抗的民进党政府。因为他知道我们苗栗财政困难，去跟他们拜托，好，苗栗的以后中央补助的钱不用配额款，我们苗栗欠民进党一个人钱。过去的财政非常困难的时候，国民党帮我什么？徐耀昌表示，苗栗县的财政会当绝处逢生，拢是因为民进党执政的支持，甚至阁要向郭台铭来喊声，莫阁为国民党流目屎，因为因根本唔值。前苗栗县长徐耀昌原本就是国民党的，当初就是因为去挺郭台铭，话讲要换掉国民党，才会去用开除。这届伫咧大选进前刊文，无疑是阁投下一粒震撼弹。大家应该成为中华民国派，大家一起相忍为国，然后，我想，大家都是一样的心情，为了地方，为了国家更好。非常多的人都知道苗栗县面对的困境，那这一次我们就需要把握这个机会。今日国民党的立委参选人柯定君是照家己安排车队扫街，另外国民党是透过党部回应，表示讲对徐耀昌并无批评，不过伫咧最后时刻，也是希望大家爱团结。那希望我们徐县长呢能够不计荣辱哦，在我们中华民国派呢的前面呢，我们一起为中华民国而努力。国民党部嘛表示感谢前县长对苗栗付出，苗栗的财政伫现任县长郑东金的主政之下，嘛有渐渐咧转好。不过一向看作是南洋铁票区的苗栗，选情敢会出现大变化，这有待观察。记者综合报道。中国重新恢复台湾的往来设卡，还有石斑进口，不过往来是也无消息。目前农业部继续辅导农民外销，不过今年调整时间，甲外销季对2月会拿到3月，另外奖励措施也有调整，调降外销到亚洲的一个奖励补贴。农民团体表示讲，会当理解奖励调降，也是希望政府协助拍开其他的市场。都因为去年2月天气冷，往来口感较酸，品质也较无稳定，造成外销量比前一年减少1成8。今年农粮署宣布，往来外销季延后1个月为3月份开始，有希望品质更较好。那今年也是同款有奖励措施，也毋过针对亚洲市场，海运空运奖励补贴，收费每公斤4块降到2块。那相对在通路上也很顺畅。所以在获利的空间也比较充足的情况下，我们也是逐渐让我们的一些贸易商呢，他们能够自主现货。那政府只是在协助的部分来给予帮忙。那其他像提供产销履历、赞帮等奖励措施，甲以前同款。那今年也注重辅导农民伫东海上的风地，希望会当降低数字往来的混种比例。对此，农民团体表示会当理解调整奖励措施，也毋过希望政府会当多协助开拓其他新的市场，也期待中国会当重新恢复数字台湾往来。解禁的话，应该是每个农民都希望解禁的，等于又多一个可以出口的地方啊，当然是希望。多一个买家总比少一个买家好。经过中国境运风波，往来农民表示，伫东海风地也做真大的努力。农粮署表示，最近几年外销往来，包括产品管理、物流运输到冷链，拢有建立 SOP， 希望除了青果出口，也会当将往来加工品推广到国外。另外，外界无看好今年外销市场，农粮署表示会继续多元辅导，稳定继续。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桥仔头糖厂是日本时代头一座糖厂，伫糖厂内面呢有业者甲日本时代留落来物件做整理了后摕出来展览。除了有日本社长夫人所使用的西装台以外，还佫一座白糖之父新渡护州的铜像，希望互这历史呢讲互众人知影。桥头糖厂有真侪特色建筑，这栋白是外观，面积有400多平建筑，才有日本味。过去这是糖厂的电影院、医护所，即马加做咖啡厅兼电视馆。伫门口就放一尊雕像，这座是互人号做白糖之父的新渡户道造。过去推动台湾糖业的发展，是基美集团创办人柯文良捐予台糖，即马公开予大家欣赏。一尊叫做日本话叫做尼多美那座，我们叫新渡户道造。因为这尊吼，其实你也展示出来，伊是按台湾刷糖的老爸，按一般土话安尼是安尼讲啊。
除了这尊雕像，阁有日本时代留落来镜台，充满西洋风格图案，阁有用日本特色雕刻。过去是放伫厂长的宿舍，予社长夫人使用。业者甲这栋建筑租落来，嘛为糖厂仓库找出3件百年古物。这2座日本时期镜台甲百年的保险箱，真有历史价值。对，这种叫做锦坡雕，其实是来自日本富山县的一种特殊的雕法，到这是有200几档的一种的特殊的雕法，所以伫这个化妆台呈现了哈。高雄桥仔头糖厂是台湾第一座自动化糖厂，有100多档历史。即卖业者将古物展出，予民众哪休困哪啉咖啡，嘛当欣赏百年糖厂的文物。记者钟立辉、邱朝阳高雄报道。嘉南疗养院附设精神护理之家，引进预防跋倒人工智慧照护，目的就是要预防老大人跋倒。住伫这时段，若离开眠床，系统就随发出警示，互护理站知影。这项新科技除了减少这照护人员的负担，也提升住伫这的照护品质。时段推在门床，便若起床离开病顶，系统的警报器就发出声音甲警示。这是护理之家引进的人工智慧照护系统。因为根据嘉南疗养院附设精神护理之家统计，因为捌发生这件住民暗时跋倒的事件，主要因为时段老化，加上部分有食安眠药啊。即摆有科技辅具斗3工，那减轻第一线人员的负担，住民拢感觉有这了后帮助真大。我过去也袂渐啦，若要起床就随有人来看啊。确实足多啊，被开伊会叫。伊会叫哦，好，安尼恁即摆较少咧跋倒还是安怎？较少跋倒。院方表示，每时照护人员较少，技术较歹马上发现有人跋倒。即摆有辅具放伫咧眠床下底，结合床珠压力的感测器，会随时发警示传到护理站，参护理人员的手机内底。系统来分析每一人困眠状况，只要任何状况，照护人员会随过去。护理长表示，仅使用到单，就不会发生跋倒的状况啊。我们也去跟工程师做了很多讨论，譬如讲，伊爱坐开时阵，我就爱发现讲，一定起床啊，可以赶快立即性的让工作人员到我的床边，好，就是协助他可以下床尿尿。所以我们很多件都是因为这样的及时，所以可以让我们的住民不在床边就是跌倒。虽然已经引进智慧照护，不过院方也是逐工带住民做运动，嘛安排各种无同的课程，通互因会当刺激脑部，延缓老化，保持健康甲活力。记者李上台南采访报道。彰化县特殊教育学校有一位脑性麻痹的学生，因为伊的脚甲手的动作呢，拢受到先天性限制，根本就无法度运动。即马伊透过辅具开始练习这涂骹练球，实现做运动选手的梦想。这套辅具是物理治疗师甲特殊学校的老师同齐设计，也得到第7届教育部特殊教育教具设计优点。运动助理员嘛是物理治疗师的郑嘉怡，替李宗宪选手穿辅具，透过图表选择轨道宽度，脚一压悬，球就当顺势练出去。彰化县特殊教育学校的学生李宗宪，因为脑性麻痹，脚手无方便，过去根本无法度参与运动。即阵因为有辅具，互伊成功成做地板练球的运动员。今年5月，佮要代表彰化县参加全国身心障碍运动会。你这个运动参与，敢有感觉真欢喜？啊，参与的过程中，敢会真紧张？会哦。目前我们找到的就是右侧髋关节，目前的动作是最独立、最顺畅。但是上困难的是脚压起来，伊个髋关节压起来，这个动作吼没有办法往前推的力道，所以我们要解决它这个力道的问题，哈，它的力学的问题。物理治疗师郑嘉怡讲，李宗宪选手正脚是上有力的，所以伊参周正达老师做伙设计出适合李宗宪选手正脚使用的辅具。嘛得到第7届教育部特殊教育教具设计优等的肯定。因为阮这个囡仔是一个标准的选手，这个物件都要符合这个国际的规定。我啦请学校资源、目光资源，这个扶轮社资源，甲尽量去找这个辅具厂商斗3工。这个囡仔呢，伊有迄个脚骨肢体上面的一些困难对这个囡仔来讲
地板滚球，可能就是因唯一会当去参与，会当去表现家己的一项活动。中华关特殊教育学校表示，第班研究这项运动是针对重度动作控制困难的身心障碍者设计活动。学校嘛成立校友队，透过团队比赛，让学生有交流的机会，会当活动身体，也当激头脑，一兼二顾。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先来问观众朋友，恁兜是讲通书农民历、春运动，或者是春佛道呢？这新的一年呢，真侪宫庙拢会印农民历，免费予民众摕回厝。这内面有记录资料，祭开命理好时好日，伫嘉义县的潮票有结合文创设计，希望予在地传统的宗教文化，透过潮报同款的方式，省着大家注意。伫旧年过年前，一寡宫庙拢会印通书，互信众过年来庙里拜拜的时会当来摕。内底有24节气，阁会当看时看日。大部分的通书册皮拢是印宫庙的相片。不过，嘉义县梅山乡的玉基宫，这回专工请少年人来设计，互传统的通书有无共的感觉。比较年轻化，然后比较吸引，就是我们年轻人会想要翻翻看它是，就是什么书籍啊？嘉义梅山玉基宫是1757年起的，古早的时是梅山乡附近53个庄头的信用中心，已经有200多年的历史。庙方讲，会甲传统的通书结合文创设计，就是希望会当成少年人的喜意。用咱4D也做一个设计的主轴，搁加上一行入来就看得到空调万岁，规个做一个设计的发想，搁有咱规个正面的庙体，采用手绘、电脑绘图，来设计出来，比较有一个时下年轻人比较喜欢的文青风格。梅山玉基宫讲，为清朝嘉庆年间，本家地区就有一句北港妈祖、嘉义新皇梅溪地爷、打鸟大师甲大埔拿水鬼的俗言，反映出梅山上帝宫的信用地位。庙方表示，这届成为通书做一个突破，希望刷来会当透过更较侪创意来传承宗教文化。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讲到这天气寒死时，是因为强烈冷气团来到位，下暗冷气的天气呢是愈换愈寒，水汽也会渐渐啊减少。早暗温差是差真大，提醒乡亲朋友呢就爱穿护袖。一来明仔载这时温度会小可回升，好天气会一直维持到拜六的投票日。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回来看预报您就知。吉兰到新竹对12度到19度，苗栗到云林对10度到23度，嘉义到屏东对17度到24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2度到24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0度到20度，也个未来3天气象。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